上集说到，托付拒绝赔偿我30万，结果被叔叔当场带走。第二天，我刚出门就迎面撞上了周丽。哎呀，我去，这托付不是进小黑屋了吗？怎么今天就出来了？托付一看是我，直接就开始装逼了。傻了吧你？你找叔叔也不能把我怎么着，老娘现在完好无损的出来了，你气不气呀？说实话，这一幕确实挺让我懵逼的，再不济女人也不应该只关一晚上啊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随后我赶紧联系了马律师，我将女人的事和他说了一遍。星仔，你不用担心，他应该是被保释了，你不用太在意。目前他只能在小区或者他家活动，等到时候开庭审判，他还是得去小黑屋的。反正只要你不原谅他，他肯定是要在小黑屋待着的。原来是这样，那么他后半辈子还是得我决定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好办了。刚刚托付见到我一直在这装逼，也就是说他根本就没打算和我和解。另一边，周丽回到家后，他的母亲满脸欣慰：“小丽呀，你可算是回来了，我都准备跟那小子死战到底了。”见状，小屁孩也随即窜了出来：“妈妈，我给你报仇呢！昨晚上我崩了一宿，楼下的傻子难受坏了，你要是再不回来，今晚上我都准备敲他的门了。”女人一听，瞬间开心坏了：“我的好儿子，你这是长大了，以前没白疼你。”这时壮汉突然打断道：“妈，现在小丽只是保释，这件事情还没结束呢，咱们还是得悠着点。”而老太太是个法盲，她根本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。“我闺女这不是都回来了吗？楼下那小子还想怎样？”“我去接小丽的时候，斯内克和我说，在这期间小丽不能离开本地，而且要随叫随到，等待法院的最终判决。而且楼下那小子提供的证据很清楚，等审判后，小丽可能要在小黑屋待上3到7年。刚刚还乐呵呵的周丽一下子崩溃了：“凭啥这么对我啊？一辆破自行车竟然让我关3年。这个也是没办法，主要是当时你太不配合叔叔了，而且态度恶劣，甚至还撕坏了人家的证据，最严重的是你还拒捕，所以这件事可能会以最严重的结果处理，没准你要被关7年呢。”听完这话，周丽这娘俩直接傻眼了：“7年？那等你出来了，我不得领盒饭了。”“对了，斯内克还和我说了，如果能得到那小子的谅解书，可能会判的轻一点，好的话没准都不用进去。”老太婆眼前一亮：“所以说只要让那小子写个谅解书，这件事就结束了，对吧？这好办，我现在就去找他。”说完，老太婆急匆匆地下了楼。等到我回家的时候，看见他在门口等着我：“小子，你听好了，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写一份谅解书，这样我家闺女就不用被关了。你要是不写，你看我怎么真实你。”好家伙，这直接开始威胁我了：“你家泼妇早该关进去了，你想找我写谅解书还用这个态度？我觉得你们一家子都进去才好呢。”说完我直接回到家，而老太婆没达到目的，对着我的门拳打脚踢：“小塞子，不就是一个破自行车吗？你至于吗？你年龄不大，心怎么这么歹毒？”我提醒你一句，我家的门可不比我的自行车便宜，你要是砸坏了，你就去小黑屋和你闺女团聚吧。听我这么一说，老太太也不敲了，直接就走了。本以为老太婆一家要向我低头，突然急促的敲门声再度响起：“小塞子，你给我出来！”我打开门：“你没完了，再骚扰我，我找叔叔了。”只见老太婆拿着纸笔：“谅解书我给你写好了，你赶紧的在这签个字，这事就算完了。”老太婆，你岁数这么大了，咋还这么不要脸呢？说完我便关上了门，头一次见这么求人的。老太太还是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啊，撒欢耍赖那一套在我这可不好使。“小塞子识相的，你就把字签了，好商好量的你不听，别逼我用非常手段。”见我没有回应，老太直接放下狠话：“小塞子，你给我等着。”说完便气冲冲地回到了家。“怎么样啊妈，那小子签了吗？”老太摇摇头：“没签，但是我有的是办法让他签，我还能输给一个毛都没长齐的臭小子。”来到半夜，楼上便发出了那叮咣乱响的声音，一度比昨晚上还要厉害。“真行啊，给你机会在家待着，你不要那就都进去吧。”我掏出手机开始录音，然后拨通了叔叔电话：“叔叔同志，我还是沙雕城9号楼的，现在我家楼上严重扰民，麻烦你们过来一趟。”紧接上集，无赖泼妇被叔叔直接带走后，又逼迫我签谅解书。几分钟后，叔叔便来到了我家。“你好，请问是你报的案吗？”我点点头：“没错，是我家楼上的周丽今天才刚被你们放出来。”
这到晚上了又故意制造噪音报复我，而且今天他还逼我签谅解书，要不然就和我没完。随后我便带鼠鼠进了家。你们听这吱哇乱叫的声音，就算我是个聋子，我觉得我都能听到。既然这样，那咱们走一趟吧。随后我和鼠鼠便带着录音来到了周丽家的门口。开门的壮汉直接骂道：肖尼们你好，请问有啥事吗？而鼠鼠也注意到了躲在壮汉身后的周丽。周丽，你们家在做什么？周丽心虚地说道。怎么了鼠鼠同志，我们家啥也没做啊。没做，那这是什么声音？说完鼠鼠便拿出了刚刚的录音。这时周丽灵机一动：鼠鼠，这是我家儿子弄的，你也知道孩子年纪小，正是贪玩的时候。紧接着老太婆带着小屁孩出来了。怎么了怎么了，小孩子在家玩也犯法吗？见这家人没个好气，鼠鼠也不惯着他们了。周丽，你也别想在这糊弄什么，这么杂的声音光是一个小孩玩闹弄出来的吗？你要是想获得星先生的原谅，那你最好拿出点诚意来。你们现在的威胁报复，最后只会让事情适得其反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说罢老太不乐意了：你个臭鼠鼠，我们哪里打击报复了，哪里威胁了，你身为鼠鼠在这乱说话，信不信我投诉你。紧接着老太把孙子往前一推：这声音就是我孙子弄出来的，有本事你把他抓走啊，抓去关小黑屋啊。小屁孩也跟着装腔作势：你抓我啊，你抓我啊。显然这几个人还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。周丽，还有你这位大妈，你家孩子虽是未成年，但你们作为监护人，他的行为你们要为此买单，我抓不了他还抓不了你们吗？此话一出，周丽母女的脸色顿时变了。鼠鼠，别，我们错了，我们好好管管孩子，不让他闹了。鼠鼠见这家人把自己的无赖行为全推到小孩身上，也只好无奈说道：周丽，你要明白你现在的处境，如果你还是这么为所欲为，那我们是可以取消你的取保候审，并将你带回去的。闻言，怂如老狗的周丽点头如捣蒜：是，我们知道了，鼠鼠，我一定看好孩子，不让他再胡闹了。然后呢？你们不打算和星先生说点什么吗？随后周丽立马走到我跟前：对不起，我们家孩子打扰你睡觉了，我跟你道歉。对于这家人的行为，我也不好再多说什么，我把鼠鼠送到楼下。鼠鼠，如果他们家还继续闹，我该怎么办？鼠鼠也是有些无奈地说道：扰民这种行为，我们能做的也只是劝阻，不过周丽情况特殊，如果他还这样报复你，那就可以认定是故意的，这样我们可以将他再次抓回去，到时候你就直接打电话就好。好的鼠鼠，辛苦你们了，又跑一趟。说完鼠鼠便离开了。回到家后，本以为可以安心睡大觉了，突然楼上传来玻璃球散落在地的声音，我没有在意，只当它是巧合罢了。又过了几分钟，散落玻璃球的声音又开始了。好家伙，这是拿一盆子玻璃球往地上倒呢。我拿出手机再次打开了录音，几分钟后我拨通鼠鼠的电话：你好，我又是沙雕城九号楼的，这次楼上换了个新花样。几分钟后，鼠鼠再次来到我家：楼上又骚扰你了。我点点头：鼠鼠你别急，应该马上就会听到了。果然又一阵玻璃球洒落在地的声音响起了，鼠鼠顿时也怒了，叫着旁边的同事：这家人真是过分，走，跟我上去抓人。鼠鼠带着录音直冲周丽家：周丽，请你立刻出来，你还不知道悔改是吧？而这一次周丽并没有马上开门。几分钟后，一脸睡意的周丽打开门：鼠鼠同志，怎么了？我都睡下了。我呵呵一笑：你家闹出这么大动静，你睡得着？说着我便将录音放到了他的脸上。此时老太婆站了出来：这和我家闺女没关系，玻璃球是我买的，是我让我孙子玩的，他就是不小心打翻了。是我干的，就是我干的，跟妈妈没关系，你们抓我啊。面对这家人的顾忌重视且毫无悔改之意，鼠鼠也是直接怒了：你们这家人怎么回事？怎么教育孩子？今晚已经是第二次了，你说不是故意的，你觉得我信吗？说完鼠鼠直接亮出银手镯：周丽，你在取保候审期间骚扰案件的另外一位当事人，已经违反了相关规定，我现在要终止取保候审，将你带回去，你们家人要是有异议可以申请复议。重新被带走的周丽也是没想到自己竟在同一天回炉重造，而此时老太婆也炸锅了：都是你这小塞子害的，告诉你我跟你没完，还有明天你接着给我去找律师，一定要把周丽带回来。好家伙，我可没听说过取保候审是按次数的。第二天，壮汉顶着被丈母娘折腾了一夜的身体来到了律所。什么？周丽又进去了？斯内克律师听完后也是为之一震：你们这家人脑子是不是有那大病啊，想让人家谅解不想着主动道歉。
反而报复起来了。人家星先生只是想让你们道歉赔偿，你们倒好，你们是想让自家媳妇坐穿牢底呀？